元哈镇市长大人又发病了，他熬夜追剧，看到女主被绑架。第二天一早就召集了全镇的警察展开营救计划，市民们从一开始的惊慌不知所措，转而开始适应无法无天的生活，只用了1周时间。皮特偷了动物园的长颈鹿玩，还纠集了一帮小叫花子抢劫色老头。色老头只觉得天堂的幸福顺着大腿根摸上去。路易斯气冲冲地叫皮特把长颈鹿还回去，就算没有警察来抓他，他们家也养不了长颈鹿。皮特说好吧好吧，回头一瞧，长颈鹿的脑袋已经伸进了倭瓜男的卧室。倭瓜男在一种熟悉的温热感中醒来，怒吼道：你不是昨晚那只长颈鹿啊，死贱人滚出去！受伤的长颈鹿一个后撤步踢塌了小黑的房子，可怜的小黑洗澡又被坑了。正在泡肥皂剧的小布忽然接到女友吉莲的电话，约定晚上去新开的餐厅吃饭。他正要梳妆打扮一番，梅根忽然冲进客厅，趴在沙发上痛哭。按照往常的习惯，这时候必须有人站出来问他出了什么事儿，但问题是眼下只有小布，他又忙着要去约会。小布犹豫再三，问他还好吗？这一问就好像触发了梅根机器人的指令，他冲小布一股脑的大倒苦水，说学校今晚要举办舞会，其他人都找到了舞伴，唯独他孤零零一个人。他厚着脸皮去寻找舞伴，被他纠缠的男孩当场一枪毙了自己弟弟，说很遗憾他晚上得参加弟弟的葬礼。梅根一哭二闹三上吊，说找不到舞伴他就要去死。小布见他闹到这个地步，刀都要架到脖子上了，也没办法冷眼看着他自杀，便表示自己愿意陪他参加舞会。针对小镇没有半个警察的情况，记者采访了街上的路人，大家纷纷表示警察走了，青天就来了，元哈镇就太平了。人们纷纷撕下白皮跳起了黑人快乐舞。其实镇子上还是有半个警察的，那就是乔。他也不明白同事们为何被派往鸟不拉屎的地方就根本不存在的女人，自己的轮椅进不了山区，所以只好留守待命。喝酒的时候，皮特突发奇想，说他们这帮人可以当临时警察，只要在警察培训学校补补课就行了，到时候在街上玩美式居合，别提多威风了。当晚，小布和梅根换上西装晚礼服前往参加学校舞会。小布是被赶鸭子上架，想着女友吉莲的魔鬼身材、天使脸蛋，再看看四眼胖妹梅根，心里那叫一个苦啊！整晚只要一有时间，他就不停地喝闷酒。梅根从一开始的欣喜若狂中清醒，意识到小布其实不想陪他。这时来了几个学生羞辱梅根，小布酒劲上头，直接把这几个贱人给骂哭了。梅根非常感动，说小布简直就是他的骑士。在气氛和酒精的作用下，两人接吻了。回家以后，梅根对小布极为热情，好像是他自己的男朋友一样。小布烦他烦得不行，他宁愿陪克瑞斯做手工活，也不愿跟梅根多说一句话。路易斯还很高兴，觉得梅根和小布的感情更深厚了。梅根强拉着小布去见同学，自作主张地宣布他是自己的男朋友。小布实在忍无可忍，向他强调自己已经有女朋友了，不能因为酒后亲了一下嘴就当成私定终身的盟誓吧，咱们只是普通朋友。小布以为自己说清楚了，但这番话却刺激了梅根的病娇属性，他发誓不择手段也要得到小布，哪怕毁了他。转天，梅根做了一个派给小布吃，里面放了自己的头发，还说自己现在就在小布的体内，所以他们绝对不可能分开，吓得小布背脊发寒。另一边，皮特和朋友们如愿进入了警察学院，第一堂课就是检查菊花。皮特伸手往倭瓜男的那里一掏，掏出了满地乱七八糟的东西。没过多久，皮特顺利从警察学院毕业，一心想要成为罪恶克星，他却不知道家里正酝酿着凶案。小布向路易斯求助，说梅根参加舞会后变得很奇怪，好像变成了一个迷恋自己的病娇。得知了前因后果后，路易斯气得一拳把小布揍趴下，命令他马上找梅根把话说清楚。小布无奈地向梅根强调，他们之间是不可能的，别再做白日梦了。梅根勃然大怒，用狗粮当诱饵打晕了小布，连夜将他绑架出门。临时警察皮特百无聊赖地玩着枪，一心盼着来个大案子，绑架案就从家里出现了。他和朋友们火速出动，赶到绑匪藏匿的地点时，梅根正在对小布用枪。这大胆冲破伦理道德束缚的一幕，把街坊邻居们都看傻了。路易斯阻止了皮特开枪，可实在不知道如何劝说梅根。倭瓜男表示一切都交给他吧，他可是情感专家。一转眼，他就将梅根带到了家里，放上柔情似水的音乐，打开暧昧朦胧的彩灯，然后脱了睡袍往沙发上一坐，开始上下其手。才怪嘞，他真的就开始讲人生课，给梅根大灌心灵鸡汤，说青春是青涩的，初恋是朦胧的，没必要过快的成长，体验慢慢成熟的过程才是最美妙的。说服了梅根后，他带上口球钻进卧室迎战两位辣妹。没办法，谁让他早就输得烂透了。为了去旧立新，皮特一家把旧物件都搬出来甩卖。色老头一瞧见克瑞斯的旧裤衩，
激动的假牙都快掉下来了。小布摆摊的时候没注意，把饺子的布偶熊给贱卖了。饺子得知后气得跳脚，大喊着布偶熊的名字鲁伯特，就好像他的朋友被绑架了一样。皮特看中了一双旧手套，自己跟自己讲了半天价，然后戴上手套模仿赛车手，用别人停在路边的车当轨道，一个3档起步，直接把车干废。他心满意足的回到家里，突然警察就来敲门了。乔说他犯了暴力驾驶罪，要被吊销驾照。皮特想靠装疯卖傻糊弄过去，被乔一警棍给干倒下了。皮特很沮丧，不能开车的话，他哪里都去不了，于是被禁足在家。路易斯说这都是他自找的。再说了，他出门也是去泡酒吧，少喝点还有益于身心健康。心情不好的皮特一拳干碎了电视，他假装自己是情景喜剧的主角，又藏在冰箱里躲猫猫，总之各种肆意妄为，把路易斯整得烦不胜烦。路易斯便给皮特找来了一位免费的私人司机，正是梅根。要换平时他是死活不肯的，但现在实在是憋得要疯了，皮特只好勉为其难的接受了。最讨厌的孩子给自己开车，这让皮特的心情很不爽。他一会儿闹着要看海绵宝宝，一会儿闹着要喝苹果汁，最后更是变本加厉，把几个哥们儿都叫上车来喝酒。他们喝嗨了，拿梅根开涮，偷偷点着了他的头发，又泼了他一脑袋的啤酒。梅根一脚刹车，结果后面的车追尾了，司机跳下来冲他破口大骂，梅根正有一肚子的火无处发，冲出去就把那人按在地上打了个半死。皮特顿时就对他刮目相看，这样的女中豪杰才配当老皮家的人。路易斯得知这事后，把梅根劈头盖脸的骂了一顿，叫他打电话给别人赔礼道歉。皮特却觉得这点小事根本无所谓，父女俩在外面鬼混，玩得不亦乐乎。他们俩一个开车，一个抡球棒，可以成为元哈镇最酷的街溜子组合。皮特承认说他以前不喜欢梅根，但现在他觉得自己的女儿很棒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皮特的新驾照到手了，他以后不需要梅根这个私人司机了。梅根说，难道皮特又要变回原来的混蛋，把他当成屎来对待吗？皮特说他必须在人面前装装样子，但私底下他们还是地下死党，所以唯一的变化是梅根现在是笑着被皮特欺负了。另一边，为了安慰饺子，小布带着他去买新的布偶玩具。饺子不吃这一套，说就算再给他100只布偶熊，也抵不过鲁伯特这1只。最重要的是他们之间深厚的感情啊！饺子通过检测硬币上的 DNA 找到了鲁伯特的买家信息，发现买家就在他们家附近。他兴冲冲地拉着小布前去讨要，结果发现这家人刚刚搬走，搬家公司的货车还没跑远，两人急忙拦了一辆车去追。最后货车在路上受到颠簸，一个包裹被抖了下来，上面的邮戳写着买方的新家地址。饺子决定长途奔袭科罗拉多，小布不放心他独自前去，只好舍命陪君子。他们一路上都在搭顺风车，最后又看表演歌舞剧，成功坐了一辆直升机，两人飞上雪山，陶醉在雪山之中，结果一走神就坠机了。正落在买家新搬进的小镇外，他们找到了买家的高档别墅，解释清楚了情况，希望这家人能够归还布偶熊，但买家不同意，因为他的儿子很喜欢这个新玩具，而且他是一手交钱一手交货了的，于情于理这东西都应该属于他。饺子看到买家摆在屋子里的滑雪比赛奖杯，提议说大家来一场滑雪比赛，如果他赢了就要带走鲁伯特，如果他输了就把小布让给买家。饺子特别提到小布的舌头非常厉害，能够把涂在任何地方的黄油舔得一干二净。买家笑容荡漾的接受了挑战。饺子在比赛上大开外挂，用上了各种花里胡哨的道具，可惜因为大意翻车了。输掉比赛后，他对即将分别的小布说，自己确实应该放开鲁伯特学着独立生活了。小布大感欣慰，俩人默契的抢了小孩的布偶熊就跑，知错就改个屁呀！